嗨，大家好，欢迎收看《超认真少年》。今天我们要来拍一集高中生都应该会的助长。而今天这个地方呢，就是从日治时期就已经创立的学校，叫张师傅工。在当时日治时期的时候，它叫做台中州立彰化工科学校，而现在的名称叫做国立彰化师范大学附属高级工业职业学校。而在1938年，也就是二战之后呢，它被改名为台湾省立彰化工业职业学校。这个台湾工业正在起飞的时候，他们学校呢就创立了炫工科、木型科、饰工科、锻造跟铸造科。而你现在门口看到的这个模样呢，就是从日据时代一路保留到现在了。在历史演变当中呢，政府意识到了一件事：铸造它其实是在工业跟许多结构体当中非常重要的一个产业。因为有迫切的需求，所以他们就提出了来念铸造3年免学费。你是不是不想要跟大家上一样的课来念高职啊？你是不是觉得每天写考卷非常的无聊呢？来念高职吧。好，那我们说了这么多，今天就来带大家看看铸造特辑。在还没有进到铁器时代的青铜器时代，那个时候呢，他们主要使用的技术呢，叫快饭铸造。而当时的快饭铸造呢，就一路延伸到了春秋战国时代。那到底什么样是铸造呢？简单来说，你可以把它想成是一种把金属熔融成液体，倒入模具当中，而模具在经过冷却了之后成型，它这个东西形体才叫铸造。它又分成几种项目：翻砂、脱蜡、压力铸造。而这几种工法呢，其实在全世界非常的普遍，但是为什么台湾人都只知道这一些些呢？就是因为我们没有重视工业知识成为我们的基础教育。在这个学校呢，它其实很酷，就是它有一个很大的实习工厂。那我们现在就来开始做铸造了吧。欢迎来到铸造科的工厂。现在我们来跟大家介绍模具的种类。模具种类有非常多种，好比说我们进到工厂旁边这一堆沙，这并不是代表这间工厂正在盖，或者是它正在要浇水泥，而这个是呢我们在大家最常见或者是在网络上你居然看到沙模。沙模呢，它其实就是沙，所以呢我们前面呢会用过筛，然后把沙细筛之后咧，敲过滤掉一些杂质之后，我们会把我们要做的形状跟沙子把它压住。模具呢它又分成非常多种，像你现在看到的呢是沙模，但是呢在业界里面又分为木模、铝模、金属模、石膏模。那里面要灌什么东西呢？如果我们按照 FBI 的鉴定，我们可以看到现场的迹象，合理的怀疑这间工厂他们是在生产阿鲁米的。你后面那一块那么大块，你不拿？我想说这样比较好拍片的感觉。里面可以融什么东西呢？它其实融非常多种，有一些比较长期看我们频道的就知道，我们的其中一间公司的一间工作呢，其实我们就在做那种大型公共艺术的嘛。所以呢，常常我们在做那种大型物件的时候啊，像这个，每一个东西的生产方式跟它的生产方法其实都完全不一样。那回到头来呢，这个学校我们刚才地上捡到的叫阿鲁米。阿鲁米呢，其实是一种流动性非常好，而且又非常容易灌的金属，因为它的熔点也不高，就大概在700多度到800度就可以灌住了。我们的日常生活当中呢，蛮容易会常灌到铜的，再哈扣一点，我会灌到不锈钢。不锈钢灌起来真的很嗨，然后那个爆炸起来的时候是，我不敢拍出来给大家看了。欢迎有志青年一起加入我们的公司，一起当少年。那我们执行方式选完了，模具种类选完了，模具的材料呢也选好了。这个时候我们接下来要选什么呢？制程方式，好比说它的成本要多少，它的形态是什么。这个时候我们就要去决定制程。一般呢你在户外然后看到那种大型的公共艺术或者是那种大型物件，那它通常都是沙模铸造。第二种呢就是叫精密铸造，它会用在比如说珠宝啊、艺术品啊，或者是你的戒指啊、饰品啊，或者是它需要一些很多小细节的东西。那如果今天呢有功能需求，好比说它需要承受多少的重量，或者是它在机械的里面的小零件啊，那你可能就会用到动力啊、离心啊，或者是真空的各种铸造方法，选择都不一样。总而言之呢，这些选择呢，它都是能够帮助你怎么样能够在可控制的成本下去生产出你所需要的东西。一般呢，在学校他们做的就是用一般的沙去做铸造的动作。今天呢，我们教他们用玻璃水跟 CO2 来可以做出一个比较细致的模具。当然，在业界当中，这个成本比较高一点。不过就是可以借着这一次机会，把一些我们在业界使用上的一些小技巧教给学生。在我们拍摄的同时呢，我来带大家逛逛这个工厂。在这工厂里面呢，它其实你也可以去搅玻璃水啊，然后你也可以去做光固化啊，你可以做 3D 列印啊。那为什么我要拍这个工厂呢？是因为他们跟教育部有携手合作的一个叫做智能铸造产系班。在我们拍摄的同时，你有看到旁边这是我的替身啊，
然后他们呢同时在教这个学生，就是怎么样可以用一些业界的小技巧一起来助做他们等一下的功课跟作业。那为什么我们要执行这样的计划呢？其实因为在中部地区它是一个加工重镇，产生了这样子的产学合作的计划，你就可以在地在这边训练，在这边上课，上课完之后呢，在你的当地的地区，然后到你的公司跟或你的工厂去工作跟上班。也就是说呢，你在高三之后，你就可以去申请这样的计划，他就给你生活津贴25,000块，能蛮高啦，运气袂歹，会当读册，会当探险娃。那你经过高中三年坚强坚韧跟业界学习的经验之后呢，你是不是就18岁了，对不对？上大学了，你就可以开始领薪水。也就是说，到大学，你从大一的时候，你就可以从30,000块的薪水开始领。而你一路呢，到大二、大三、大四，目前听说就是大概你在大学可以领到40,000块、50,000块，都是很正常的事。因为这毕竟是一个需要技术、劳力跟智慧的产业，这样的计划就可以帮助一些生活或者是家庭，那你比较需要经济的同学，能够在念书的同时，你可以赚到钱，你又可以学到技术跟知识。所以总而言之，你不想要大学毕业之后不知道自己要干嘛吗？来念高职嘛。你觉得每天写考卷很烦，想要动手做的朋友吗？来念高职吧。那我们今天要翻什么东西呢？你有什么东西？我们可以翻一台车出来。要给我开吗？我们翻，可以翻什么？今天想要翻什么呢？我们什么都能翻的、啊。翻跟斗不行，我们什么都能翻的、啊。我们把车上的电钻拿下来做模具，翻成阿鲁米，送给大家。这个呢，就是我们的模型。这个小手枪呢，今天我们是玩票性质的嘛，我们牺牲一支威克斯电钻，召唤出阿鲁米的电钻，然后不能用，这样是蛮强的。那可以送，但是很帅，我们可以拍一集示范给大家看。那我们等一下就要来开始倒铝喽。然后倒铝之前，我们要先把我们的模具预热一下，才不会乱喷，才不会乱跑。等到我们这些夯完的时候呢，我们就可以来进行到下一个浇铸的阶段。现在轮到我们老三组了，另外两个是由我们跟阿雄协力合作。我们老三组的已经到了浇筑完成了，然后我们现在下一个步骤。等它冷却，然后做敲砂。敲砂完之后，其实今天在这个铸造厂的工作就差不多完成了，因为接下来就是细修。好，我们现在开始敲砂，学生组。老塞组。老塞组。这水缸呢啊，实在是。
在国道区啊。这劳赛组，这学生组，哦，这就看出劳赛跟学生的差别啦。为什么他这边会挤出来跟灌起来这么大只？就是他的上下膜的密合度没有这么好，挤出了多的一大片。然后第二个就是，哦，像头部啦，这个头部的细致度有没有？劳赛组就有头就偷偷出现，学生组的头就不见了。好，那我们就等他更凉的时候，就可以把旁边都切掉，把它做成一个只能拿来看，不能拿来用的电灯。以上呢就是今天简单的翻砂铸造啦，是不是看完之后连高中生都会呢？而我们今天只是用一种非常粗浅的方式教大家一次，其实铸造它是怎么样成型跟怎么样制作的。还有一种铸造呢，叫做永久膜的铸造，它呢就是能够一次翻制好几十、好几千、好几百、好几万的数量的永久膜的铸造，它也是大量在工业上面所使用。而这些在产系班的学生也可以透过在企业的工作学到更深入的制作方式，企业也可以同时找到适合的年轻人加入哦。而我们这一集呢，超认真加码，我们决定送出三支刚刚所铸造出来的电钻送给大家，所以抽奖名单可以看我们的资讯栏。另外呢，教育部今年也跟着加码，每个人送出5000块钱补助金。你想要投入这个产业，要参加北中南这三个学校的高职，然后参加产系 2.0 专案，你就能够获得每个月除了刚刚上面所说的25000块的生活津贴之外，再加5000块。但总而言之呢，如果你的技术养成了之后，再加上你有丰沛的创意能力，再加上学术理论的基底，你就能够开发出并且开创出在这个世界上属于你的特别的一条路。各位在线上观看的老师、学生或者是校长们，如果你学校想要参与这个计划，都能够去跟教育部说，或者是现在工业产业的年轻朋友们，你想要吸收年轻的心血，也可以去上网搜寻教育部的产系合作 2.0 专案。这样子除了学校能够获得资源之外，你们工厂又能够获得年轻的新鲜的血，充满活力的年轻人，这不是很开心吗？好，这里是超认真少年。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这支影片的话，请可以下面按个赞，或者是分享给你的朋友知道。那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爱与恨。铸造呢，除了像今天可以让我们跟高中生一起玩一些有趣的小玩具之外呢，它还可以用成你在煮臭臭锅的小锅子，或者是可以铸造成各种机械使用的零件、建筑营造使用的小材料，为了拍片而铸造的白烂小玩具。